大外甥女儿花700多给姥姥买的电子手环，可以测量血压血糖，所以接下来咱们用常见的血糖仪实测对比一下，看看是不是智商税。简单看一下它的功能：心率、睡眠、血压、心电、血氧、血糖、体温等。接下来咱们测试，先试一下心率，最基础的功能，先测试你的，和苹果手表对比一下，74 74，都使用的光敏检测还是比较准的。接下来咱们测试血压，首先用欧姆龙的血压计测试一下，气袋上面的阿特需要放到这里。好，开始。第一遍高压98，低压67，接下来第二遍高压94，低压69，这个是在标准的范围内。然后是手环测试，开始。第一遍高压112，低压90，第二遍高压131，低压79，整高血压了，这个肯定是不对。第三遍高压122，低压87，这个范围还可以。换下位置，放到肘部的血压计测试的地方，高压113，低压76，看来这个血压功能有待验证。测试一下血氧，口罩解封以后呢，很多感染的老年人都会去买血氧计，这个功能呢还是挺实用的。好，第一遍测试基本差不多，然后第二遍手环的血氧比较高，然后第三遍手环的血氧结果依然高，这个手环测血压高，血氧也高，两高了。最后咱们对比测试血糖，就是为了这个功能买的。手环第一遍测试结果 7.33， 第二遍 7.23， 第三遍 6.4， 然后用愉悦的血糖试纸测试，这个需要扎一针。试纸测试结果 5.4， 对比一下刚才手环的测试结果，分别是 7.33、 7.23、 6.4， 两者测试结果还是比较大的。5元钱顾客群演，咱们再试一下。首先是试纸，血糖 9.0， 手环第一遍 5.6， 第二遍 4.18，第三遍 5.18， 这次手环测的结果比较低，然后我亲自测试一下，试纸结果 7.2， 手环结果 4.49， 和试纸测试的结果相差很大。我们三个人测了一下午，这个东西除了心率比较准以外呢，其余的都比较飘。丹丹，退货退款去吧。装上，免不了扎手指。